继续来看南投县消防局拍一支 MV 的影片，来宣导自体火灾的警报器。这个歌词、甲歌曲、甲念歌，拢是消防队员家己创作完成的，真有创意，嘛来展现着消防队员的多才多艺。 消防人员家己写词作曲，用 rap 宣导装老厝警报器。短短1分外钟的 MV 宣导装火灾警报器，时大火灾居家安全。煮物件时阵离开炉仔的关火，阁有电器安全使用的方式非常专业。 做 MV 的南投消防局中心比分队员张俊雄，原本是音乐老师，也来专考消防，用3天的时间填词写剧本，用无到200块的成本做这支影片，传到网络顶，无到1天就去引买1000人来看。我其实对音乐这一块也是有蛮坚持的，对，那就是一直到现在，就算进入消防，就算进入那个工作阶段，也是不会放弃音乐这一块这样子。本来以为想说 rap 很简单的嘛，就跟着念完，但是他的一些切入的那个点，就是顿挫的地方，对，都很难抓到跟他要的方式一样，所以就因为唱不好，所以就只能一段。和传统的宣导方式无同，消防人员唱 rap， 互人忍袂住，直直看，嘛伫不甲当中，甲防火的观念拢记好调啊。